在风中一定飘过想你，有心要为你挡住也一定一百米，用决定风证明我想你，我爱你，我爱你，像蓝云的天空还任性，是否还相信下一次的相遇，就算最后一无所有也无所畏惧。然后呢，我觉得晶晶可以让我不需要被他的发音影响而享受在他的歌声中。然后呢，广东雨神他在舞台上非常的放松，我非常的喜欢，所以我最后是投给了晶晶。谢谢杨丞琳经理人。谢谢。